大家好，给网上买的花肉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大的，今儿买个尝尝，做个咸辣口味吃吃。刚才盐水已经泡过了，给咱用清水再多洗几遍。水烧开了，花肉先炒到底。油热了，放上豆瓣酱、葱姜蒜、大料，先爆香。放到脑子里爆火。把盐放调了。倒入啤酒。这两个直接炖熟。香肠煮好了，再放上荆芥。拿了花了就好了。味道真不错啊，又麻又辣的，还吸不出来。我也吸出来。技术不好。哟，这肉还不小了啊。好吃。好吃。下手吧。吸不出来，下手挑着吃吧。这个壳壳没有了，要下火了。来点啤酒。来一个。对的。吃这花螺还都有解暑的啊。俺这吸，咱吸不出来。哎呀，吃可辣可麻呀。过瘾不过瘾？那过瘾。一吸溜还想吃。越吃越馋。这个汤吃么好吃。你这都给烫上了。来，喝。来。这个荆芥蘸汤汁吃的可美呀，花了特别吃麻辣，特别好吃。红姐身上劲儿，赶紧吃。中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越辣越好吃，呛眼泪流。辣有味道吗？吸溜的。越吃越过瘾。真是好吃。